开始。Hello， 我是 Bro，来自宁波东宁工具公司。我们的公司坐落于浙江宁波。然后呢，主营工具主要是两个大类，一个是汽修专业工具，一个是五金类的工具。现在你们可以大体的看看我们的样品间，这是我们汽修专业工具的样品间之一，可以看一下。然后我们公司可以提供定制化服务以及包装 OEM 包装，你们可以选择不同的复合的颜色，以及在产品上打印你们的 logo。另外，我们也可以做到你们纸盒的定制化包装，可以根据你们的要求和你们发来的文件来制定你们对产品的包装需求。这就是我们样品间一个大致的情况。